个方那一个栏位给找出来，那位置在哪里？好，那我找到的位置呢？我是用 by else pass 这种方法，那去找位置。那我找到左边的这一个栏位的位置，也就是这一个滑鼠现在点上来的这一个栏位的位置。好，那我会利用但这里得注意一个点哦，在这里的时候啊，我们之前不是都是要说我们按右键然后做检查吗？但是在这里，我们按右键之后呢，我没有办法做检查动作，因为 Google Map 它把右键写成其他的方法了。所以呢，我们在这里要按我们的 F12。我们按到 F12 之后呢，就会跳出来我们这个 HTML 的原始码页面。那到原始码页面之后呢，我们要怎么定位到第一个？我们这里左上角有一个小滑鼠的部分，我们可以把它按下去，然后把它移到我们左手边的这个选项里面的，然后我们来点一下，我们点完一下之后呢，右边就会跟着来到它 HTML 原始码页面。那来到原始码页面之后呢，我是不是要寻找 space 位置在哪里？那要怎么找 space 呢？我们就在滑鼠这里点右键，然后 copy space， 这样子就把我们这一个栏位里面的 space 给复制起来了。好，那复制完成之后呢，再回到我们的程式码里面来，我们在这个位置上面把它做贴上的动作就可以了。那就是寻找到我们所要使用的 space 了。好，那寻找完 space 之后呢，我们接下来我们来再按我们的滑鼠按右键的部分。那滑鼠按右键，让他们练习一下，可以了吗？看到了哦。那到这里之后呢，我们接下来我们要让我们的滑鼠按右键的部分。好，那滑鼠按右键呢，就会是写我们这个function 哦，来去让我们的滑鼠按右键。然后滑鼠按完右键之后呢，我们接下来会写我们的 keyboard.esc 的部分，就是在下面这一个。我们会先指定一个变数，它这个是一个标准的 keyboard 写法哦。我们先指定一个叫做 keyboard 变数，那这 keyboard 里面我们要 set key， 所以我们的 key 会等于 esc 这个按键。哦，然后再把最后的Yes, keyboard ESC 这几行呢，就是他在做 ESC 的标准的按键的这个动作。好，那我们标准做完我们的 ESC 键之后呢，我是不是要让你的那个键盘上下键做往下的动作？那做往下的动作呢，就是在这时候我们就要用到另外一个东西叫做 Pi Auto GUI 哦。那 Pi Auto GUI 这个功能呢，它就可以去模拟我们的键盘上下的部分。那 PyOGY.press， 然后 PGDN 后 ，PGDN 呢，其实就是我们标准的键盘的 page down 的意思。如果是有，好像笔电，我们观察到我们右边的数字键这里，我们的数字键3哦是 page up 嘛？那我们数字键9。就是说，我们数字键9是 page up， 我们数字键3就是 page down。那如果是在你的完整的键盘上面呢，你就会看到我们键盘上下左右键，它会写一个 page up 跟 page down， 在我们上下左右键上面那里的，六颗键盘的那个位置做 page up 跟 page down。那我们会就是按那个按钮的部分。好，那这个就是我们的程式嘛。但是呢，我是不是先讲解完这一段而已？那这个 for loop 干嘛用的呢？就是他这样子只按一次，哦 ，page down 这个页面只是在那按了一下而已。但是我们要让它连续按多下，我们才有办法去做一直往下走的动作。所以我们就利用 for loop 的方法，像我这里就是 for loop 不变哦。那我是为了缩短它一直往下走的时间，所以我设定在5。那这我正常设定的话，会设定在15到20左右。那因为教学的部分我要让它快一点，所以我就会让设定在5多一点。好，我们到这一段，我们来执行看看。我们就会看到说，我们的网页先进来七分居美食，然后这时候我们按了右键。那按完右键之后呢，我们按了 ESC， 按了 ESC 之后呢，等它一下，它就开始往下滚。那怎么开始往下做 page down 的动作？我们做了5遍，哦 ，page down 的这个动作。那是因为我为什么还会一直往下按？好，那个呢？那是因为我这个 for loop 的时候，
它包上去，它就会这样子一种这样子。那正常来讲是不会这么下的。好 ，OK。好，那这个部分的话，就是在做我们这个 page down 的部分。那做完 page down 之后啊，我们把全部的资料全部汇进来我们这个 HTML 里面之后啊，我们是不是就可以开始来抓它的资料了？它的资料呢，我们总共要抓它的名称，还有它的星级，还有它的留言数这几个，还有一个东西是它的这一个 UI 的网址的位置，我们也要抓这个网址位置，做我们方便后面的爬虫的爬图片的部分，还有爬评论的部分会比较好使用哦。好，那接下来我们再回来到我们程式码。到我们程式码之后呢，我们会到我们的网页分析这里来哦。那这一段的话，就请各位帮我打开到这个 comments list 的。那这一段呢，这一段又是回到大家所熟悉的 Beautiful Soup 里面来的。那到这一段，第一段呢，我们当然是解析我们的 Soup 这个整理点之后呢，我们可以来解析我们的 HTML 原始码。那解析完我们 HTML 原始码，我第一个要找的东西是它的超连接是多少 ，HTML 的部分哦。那 HTML 的部分呢，我们回到网页上面来看一下。我们回到网页上面来看一下之后呢，比如说我找第一个好了。我找第一个，它原始码在右边这里。那它原始码在右边这里之后，我会看到它是包在 A 里面嘛？所以我的找法呢，就是我会在 A 里面。那 A 里面我要找什么东西呢？我们接下来再继续往下看，我们会看到我们的 class，class 是 HFPS，ZC 哦，它这个取的真的 Google Map 取的比较丑。它这个也是用动态生成哦。那取了这个 class name 之后呢，我们就会依照这个 class name 来做爬取的动作。我们再回到我们的程式码，我们再回到我们程式码，这个程式码我们就在 class，我们要爬取它的 class name。那它的 class name 叫做这一个 HFPSZC 呢，我们就可以爬取。那我们的 hook 就爬取成功了。好，这里我再补充一点是。像我这个程式，我这个网页，像我这份 code 是大概两三个月前写的。那两三个月前写之后呢，我昨天在，因为今天要教你们，所以我先执行了一次，我会发现 Google Map 把全部的 class name 又换了一次，所以我两三个月前写的 class name 它又不行了。所以呢，这时候就要有劳各位，Google Map 呢也很聪明，它就是让你爬起来可以，我就把你的 Custom 全换了，它是用 JavaScript 动态再给你生成一组，生成一组之后呢，你要它重新挂了，你又要再重新再判断它来挂，然后再重新换一组 Custom 给你，这个其实也是 Google Map 它本身的一种方法统计之后，它也知道说我们会有撕裂这种动作才会跑，那它就是不要让你长期大量一直爬。所以呢，他就会每几个月就换一次这种 class name 给你，你的就要现再在是写一遍。你这个的吗？还是他换了？他目前这是新的，所以是可以执行的。所以这样是新的这个。对，这是新的。但是以前旧的程式码里面，就是他会找不到这个 class name，因为他是 Google Map 很聪明，他每几个月就要换一次，你就要再 maintain 这一次的 code。但是这样子相对来讲，大家的工作机会就在这里了，公司离不开你，因为公司如果要这种资料。然后他又定期更换，那他就得一直养着你，不然程式挂了没人修，他还是得求着你回来帮忙修。所以呢，这时候就是，可以好像很好跟老板谈薪资的部分也在这里。好，那我们呢就来找到我们的这个 hook 部分。好，这样子我们第一层 hook 我们就找到了。那如果够，可以。那如果各位不确定到底有没有找到正确的 hook 呢？我们可以把它这里注解掉，然后我们 print hook one 这里，然后我们就来看一下说它所找出来的是在哪里哦。那我这边的话，我会先 print 这个，我会往下讲，然后 print 到 hook link 这里，因为hook 的 link list 哦，因为我在这里之后看一下我们自己的网页哦。
我们看一下这里的网页，我们虽然是找到了这一个部分，它会把整个全部找出来，但是我们要的是下面这一串和后面的这一串网址，所以呢，我会在这里再继续往下写。我会先用 for loop， 因为我们找我们是下 find all 的这个指令哦，它会把全部有关于 a class names 的这个的全部找出来，所以我们可以利用 for loop 来去读取我们刚才所找取出来的这些网页源码哦。那 找到这些网页源码之后呢？我会在后面第一个我想拿 herb 的话，我会先点 get 括号里面是会放 herb 的这个元件的。那你问我说可不可以找其他的？可以啊，当然没问题啊。我今天想找 herb， 我就要放 herb。我今天如果想要找这个叫做ARIA， 然后LABEL 这个，那我就可以改成这个名称找到这一个，也就是我后面所说的。我想要找 title， 这刚刚看起来就是之前店名嘛，我想要找这个 title， 我就要把它换成这一个点 get 后面这一个，所以我就可以在我只要去找到一次它大的数，就是说是我去找到一个大的之后，我只要在大的里面去寻找我的次要项目，我就可以把我的连接跟我的标题一起找到。那找到完之后呢，我在这里我就要 print。这个 list， 好，因为我们已经把它做成一个 list， 所以我们可以看到我们出来的是什么样子。然后呢，我们也会检查我们的 title 是不是正确的，所以我们也会 print title list。好，然后到这里之后呢，我下面呢还是先把它注解掉。好，这样子我们来执行一次。我们这个先到这边，然后休息一下，跟上进度。好，我们大概休息十分钟，然后刚好十分钟让各位同学呢跟上进度。